Hello， 大家好，我是糯米。上次我们画完这3张填词之后，我有说过我想要来画咸食，但是呢，我发现咸食的难度好像比甜点高了不少。我这一次呢，就来分享一下怎么样画好一碗好看的拉面。那一样的笔触上面都会参考这个画册。不知道面体怎么样画的时候，来翻翻这本画册来学习一下。那我们废话不多说，我们就马上开始吧。老样子，先打稿。然后这边我新增一个图层，然后再画一个圈圈。那这个是什么呢？这个可能是它里面的面体。这样子好了之后把我们一些我们不必要的地方都删除。好了，合并起来。接下来就可以开始上色啦。那在上色的时候，我这边先用偷作弊的方式，来到图层1，然后用手套工具，然后这边的话就选自动，我点一下外面，然后按一下反转，这样的话是不是就可以找到那个碗的位置了？这边丢一个图层然后把图层属性改为色彩增值。那我们就来一个变色笔刷，然后阿尔法锁定。先不要急着画掉，我们先把碗的部分画得好看一点。好，接着我再把它变亮一点点，光线从这个地方打过来，这边蛮亮的。接着我们新增个图层，那我们来画抄烧咯，还没有进入到细节的刻画，目前都先做底色。这样子完毕之后呢，当然，我们在新增图层开始来画蛋，然后蛋旁边也有一些咖啡色。菜的部分的话会在蛋下面。木耳的部分的话，我会先给它一个蛮大的范围，稍微的细细的刻画它 Q 一条一条的这样子画出来。在下面新增一个图层，然后用比较深的来去画遮住的玉米，这样这个层次感比较容易呈现出来。再新增图层来画笋干啦，变一些颜色，在底下新增一个图层，然后画第2条笋干，然后合并，再新增图层，接着。我刚刚好像有一个东西没画到，那就是它的豆芽菜，先给它一个底，然后再加一点点豆芽菜的那种小绿叶，把它合并，然后在碗的上方新增一个图层。接下来要画汤了。好，这是面的底部我们现在还没有把面丝画出来。那这是面体的本身，那你现在会觉得，面体跟木耳丝好像有点融合不在一起，没关系，我们把它的汤底跟这个混在一起，我们在上方新增，然后上面还有那个海苔丝嘛。好，那我先来针对比较好画的叉烧新增图层，点来遮罩。这时候就可能要针对这个肉来去做绘图了。所以我们要换个笔刷，每一笔下去都可以悄悄的换一种颜色，这样的话它的颜色的层次感会更加的丰富。我们来看这个好了，它的肉有肉丝亮的感觉，边缘的那一个叉烧感。然后叉烧的边缘我加一点点亮橘色。第一片叉烧认真画的话，好，新增图层，然后一样剪裁遮罩。那这个的话就添加，因为肉上面有纤维，所以有时候光点的部分好像要照着它的纤维去跑，肉的那个叉烧感才会被呈现出来。再新增图层覆盖，剪裁遮罩，在肉上面加一点点红色的。
笔刷变细，我们这个有点像是要来刻它的那个肉的纹路。有一些我可以用白的，然后来去呈现肉的纤维反白光的地方。好，叉烧先这样，蛋就比较好画的啊。当然还有一些溏心蛋上面的点缀反光哦，就让那个蛋的地方有不同的颜色，这样好像就差不多了哈。菜的部分，我这边先用高斯模糊把这个菜模糊化。新增涂层，然后色彩增值，然后再搭配底部的渐层，其实就可以画出蛮多种颜色的，然后再用深一点的绿色青江菜的那个渐层感出来。好，再新增个涂层，然后色彩增值再来一次剪裁遮罩，然后我这边就直接刷一层黑的。然后再浅一点点，然后再浅一点点，最后是这样子，高斯模糊，然后放下去，就有更多的层次出来了。然后我再用橡皮擦把一些菜的纹路这样子点缀一下，接着新增涂层，加亮颜色，剪裁遮罩。青江菜上面的那种油光，加亮颜色的高光里面再点一个全白的，油亮亮感。合并之后呢，我再针对这些的边缘去做一点点修饰。接着是木耳丝，剪裁遮罩咯。一样在加亮的同时要记得光线从这个地方来哦。好，我们再缩小来看，不错不错。接着是笋干，笋干的部分的话，我觉得好像直接用色彩增值。这个笋干怎么看起来有点像薯条？所以我们新增把它合并之后，用色相饱和度、亮度这个把它往红色地方调，然后饱和度低一点点。那豆芽菜的部分的话，我直接用加亮颜色，因为它本身就还是蛮暗的。接着把暗处新增涂层，然后用覆盖。然后我要做的是在暗处的地方有一点好像汤底酱油的颜色这样子，然后有些不要加，层次感就会出来。面体的部分一样，用覆盖好了，让一些面体变亮一点，先这样子。然后我最上面新增一个涂层，那这个部分的话，我是要来把这个面的那个边缘的这个油光呈现出来。接下来这个涂层我都会来做补救例如说这边可能让它新增一个面体，在这个地方有一点点露出来。最后我要来去修碗的颜色啦。针对碗盘的部分做一点影子的强调。最后的最后，我把这一些图都先群组，然后复制、合并，然后再把全变黑。这个地方来个不带任何颜色的50%灰色丢进去，这里就变成覆盖。新增涂层，剪裁遮罩，然后色彩增值，粗纸张纹路粗。放大来看这个拉面，它就有纸张纹路感了。然后新增涂层，加亮颜色，然后我再用橡皮擦把面的地方稍微擦一下，不要反光那么严重签个名吧。好吃的拉面就这样子完成咯。好了，我们画完这个拉面，画这一张大概1个小时半左右。然后在画的这个过程当中，虽然我有一直在看参考的照片，
但是呢，我也不能被参考的照片带着走。对我们来讲，像不是画图的重点，而是要画得漂亮才是重点。那在这次画图的过程当中我也是参考了这一本蒙米吉老师的这一本画册。上一集甜子也是参考他，虽然呢我画到最后其实蛮不太像他画的东西啦，但是至少参考优秀的作品来去绘画，会比你一直在看照片，然后想破头的想要把它画得很像还要来得快吧。这已经算是捷径了吧，对不对？那这是闲时就完成了这一张拉面，希望这一次的内容你会喜欢。那还想要看我画什么样的内容，欢迎在底下留言我是糯米，大家拜拜。